加美贸易谈判进入最后冲刺阶段，南方邻居威胁加征50%最新关税即将在本周3生效。加拿大各省与联邦紧急磋商应对策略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6年8月17号周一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魁北克省乳制品产量占加拿大总产量的37%，有近4000家农场，提供了数万个就业岗位。关税的冲击将会对该行业造成重大影响。加拿大安大略省是生产和制造汽车零部件的大省，从长远来看，高关税税率将实际上降低加拿大汽车行业的竞争力，使得制造企业遭受实际损失。尽管经济专家们普遍认为南方邻居利用高关税加以威胁，是为了在加美贸易谈判中获得长期的有利地位，但是50%关税大棒将在2天后砸下，考验加拿大的时刻到了。据央视网报道，目前中国空间站神舟23号乘组3名航天员朱杨柱、张志远、黎佳莹已在轨驻留80余天，空间科学实验、在轨训练及演练等工作有序推进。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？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全楼通风和空调解决方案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，预约一个新风舒适和清凉的夏天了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